哎，峰哥，那天我在直播间跟你刷了2000块钱，你说要介绍女粉丝呢？啊，对对对，你放心啊。好看不？这样的，这个是送给你的花。哎，酱酱，你这个看着比照片胖啊，你这体重不轻吧？是啊，但是我吃的已经很少了。你是不是喜欢喝那个可乐、奶茶什么之类的？对，我特别喜欢喝甜的，不喝就感觉少点啥。那就不行，那些东西吧里面都是糖，你喝了能不胖吗？那峰哥，你都平时喝啥呢？我现在都喝这个元气森林气泡水，这个呀，零糖、零脂、零卡，哎，喝这个不胖。无糖能好吗？之前喝无糖的可乐，我发现根本没有灵魂。来，你尝尝这个，我感觉这个是我喝过最好的无糖饮料了，而且这个很高级啊，一般饭店没有卖的，我出门都自己带1-2瓶。确实挺不错的，这个气儿，挺足的，而且它甜的不发苦，挺自然的。这个我研究过，它里面用的代糖啊，叫做赤藓糖醇。它呢就是甜味非常自然，而且完全不参与新陈代谢，就是你喝进去呢就排出来了，不会长胖，也不会蛀牙。哦，这样，可乐里用的是阿斯巴甜，我知道这个赤藓糖醇还是特别跟峰哥我的知识又增加了。哎，就咱上流人士啊，就得喝元气森林。哎，楠楠，你是潮汕人是吧？啊，对呀。那你对东北女孩有什么印象吗？我觉得东北女孩性格比较豪爽吧，然后也挺漂亮的。都漂亮吗？对，还是酱酱？那你这个能接受潮汕男孩吗？我能不能啊？你别问我呀。听说你们那儿生出男孩才能结婚，是这样的吗？这个的话，现在基本上不会有这种现象了，都是陈年谣言了，现在都是新的社会，不可能会有这种现象的存在。对，那你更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呢？我更喜欢男孩。酱酱，我觉得这身材能成男孩啊。哎，你们平时这么吃生菜吗？没吃过。也吃，我们吃烤肉的时候，我们也就包的那些生菜。那你来尝尝这个生菜蘸鸡蛋酱啊！就直接蘸嘛，蘸嘛。那来，你不行。拿个干豆腐，然后拿这个黄瓜，蘸点鸡蛋酱，然后裹上，然后整点这个。这叫什么曲膜菜是吧？苦苣啊，然后再来个萝卜，心里美啊，心里美萝卜，然后你能吃辣椒，再来一块辣椒，小青椒，然后这么一包就能吃。能吃得惯吗，楠楠？还是吃不太惯，吃不太惯。那我跟你讲，你要想当这个东北女婿啊，你就必须得吃惯这个蘸酱菜，你知道吗？行，我知道了啊。吃啊，大口吃。你觉得楠楠挺真诚吗？真诚。你们都包这么多吗？对呀，我要平时包的比这还多。行，吃不下别吃了，你尝尝别的菜吧。这个蘸酱菜吧，其实说非常科学一种吃法，它是生的，然后维生素啊都完全保留了啊，和西方的沙拉是非常相似的，所以东北人吃蘸酱菜也是非常上流、非常高端啊。你要学会慢慢接受这个吃蘸酱菜的文化，明白吗？你看辣椒，直接吃，毫无压力。那峰哥那个酱你能直接吃吗？就酱。当然可以了，那直接吃不齁咸吗？你就随便拿什么东西蘸着这个酱啊，对，来点鸡蛋酱，非常棒。峰哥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夫妻肺片啊。这个还没吃过啊，试一下。
你们是潮汕人也不吃辣的吗？就吃一点，吃不了，会有一点点辣。峰哥，你胡子是染的吗？不是啊，哪有人染胡子呀？那你的头长得挺有一种渐变的感觉。啊，对，就是自然的，天生的。这样的，它里头有微量元素嘛。这样的，那吃啥能有这种微量元素啊？就喝元气森林吗？这是基因啊，基因。那你头发是？不是啊，自来卷。那卷的好好看呀。你品播吗？这样的，真好。给我也拿瓶元气森林，我吃咸了。东北菜确实咸啊，能吃惯吗？现在已经习惯了。这个是东北名菜小鸡炖榛蘑啊。这个小鸡呢，它是用的东北长白山脚下的溜达鸡啊，就是完全它不吃这个饲料的。这个蘑菇呢，它都是长白山里的真蘑，就卖相差了点，你尝尝这个真的非常好。味道怎么样？还好，味道挺好吃的。行。一场雨把我困在这里，你冷漠的表情会让我伤心。6月的雨就是无情的你，伴随着点点滴滴，痛击我心里。我不相信你不是故意的，却为何把我丢弃在风雨里？我不忍心，也不想背叛你，唯有默默等你。这两个菜我得给你重点介绍一下，你知道吧？这个叫锅包肉啊，它是东北的肉菜之王，对，锅包肉啊。然后这个是地三鲜儿啊，它是素菜之王，就是东北菜的相当于一文一武啊。你尝尝这锅包肉吧，先。行，就文状元跟武状元的。对，还行，还挺好吃的。它这个东西就是最早是为了迎合俄国人啊，所以它的口味是酸甜的一种改良菜。这些俄国的王公贵族啊，其实俄国的皇室啊都是讲法语的啊，所以其实它也是和法国菜非常相似啊。所以说这也是咱们中国8大菜系之首吧，就是一种贵族菜，东北菜属于非常的上流啊。以后你嫁到东北，不是以后你娶到东北，天天吃的美食啊。倒插门到东北，对，倒插门到东北，有这心理准备吗？有啊，肯定有做到这个心理准备。好，东北的锅包肉都是甜的吗？也有咸的，也有咸的。什么老味儿，有吉林锅包肉，有什么这个老式锅包肉，对，然后新式锅包肉。那这个是属于新式还是老式的？这是属于新式，你看它放的好像放了浓缩橙汁儿了啊，它属于一种改良菜啊。正宗的锅包肉应该是糖醋汁儿，糖醋调汁儿。啊，也有一些地方呢，为了省事用番茄酱。其实我觉得都可以，就是我知道很多弹幕里一些笔友啊，东北笔友会争论啊，这个正宗那个正宗。其实正不正宗啊，无非就是说你小时候吃的那个口味啊，对吧？这个无所谓正宗不正宗啊，就是好吃就行。就和谈恋爱一样，就是不用在意这个地区差异啊，就是说文化差异啊，只要两个人在一起啊，你们两个在一起开心就行啊。有点家长的感觉是吧？吃点锅包肉都能扯出这么多的大道理，都是人生导师。今天我又上了一课。哎，你觉得楠楠这人怎么样啊？我觉得挺有风格。不是我，这都是你，我是他在直播间里都给我刷了小1万了。那跟我有啥关系？不是，我就答应他给他介绍一个那个女朋友嘛，要不然你就跟他先随便处一处，试一试，行不行？不行。不是你给个面子，要不然你说他回头他不给咱刷了呢？
那我去当托呗。哎，不要说托那么难听，这个叫做就是情感维护，就每天跟他说问问早安啊，就是然后说说你吃啥了喝啥了，就是简单沟通啊，维系一下这个粉丝这个粘性，明白吧？你不是也想当主播吗？你当主播都要经历这一些的。我现在提前先给你就是培训一下，相当于一会儿男的回来，你再跟他稍微示点好啊，你不要板着个脸不看人家啊。而且你说你俩年龄相仿，你峰哥这一把岁数了，我都能当你爹了。谢谢。我跟你说，你这里特别很厉害。好，挺好喝的。再来点。谢谢。我本来哎，峰哥，我来吧。我来。那行，你来吧。好，你。我跟你。哎，峰哥，我觉得我有点喝多了，要不？那我给你找个酒店啊，你休息一下。那也行。好，也行。那我们先走吧。到了，你先去酒店休息一下吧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好的。先走了。我把楠楠送走了。行，那咱俩走吧。走吧。